是吗？为什么半年了？为什么半年的进步这么点？哦，不好意思。啊，起来！你这个人啊，森林过来！我一般不在背后说人坏话，然后就直接当着你面骂你了。跟森林已经认识半年了。漂亮，你好。这半年的故事大家也知道，他现在是已经60多万的摄影博主了，他现在收入也能养活自己了嘛，也能养活家庭了嘛，厉害吧？但是呢，我还是要说一些扫兴的话。森林现在虽然是个摄影博主了，也能参加创作者大会，也是摄影赛道的，但是现在水平还是真的太差了，是我见过摄影博主里面最差的。我现在把他带到杭州来了，给他租的房子也是我大学创业时候租的房子，现在去看一下。因为你现在已经是个摄影博主了，但是你的能力还完全匹配上不上这个体量。我知道大家关注你是因为喜欢你的性格，然后也是希望你看到你越来越好，但是你也要对得起创作者这个身份，还是希望你的质量越来越好。来。懂点摄影的人都能看出来他的作品质量问题很多，比如说不会找光线，不会引导模特，构图一般，只会两种构图，白平衡不准，不会打光，只会闪光灯直闪，没有拍摄灵感，后期修图也一般，对焦也对不准，这些都是他的问题。然后这些问题我在半年里面跟他说过无数次了，他也是一个人在四川摸索嘛，他做这个只有半年，而我做了6年了。OK， 很感谢大家在森林的视频下面对他一些鼓励，但是我希望更多的是一些建议和批评，这样能让他成长得更快一点。这是我刚刚说他的缺点，我不说，未来会有很多人说的，所以说希望大家能多多关照他，也期待他的未来的成长。我之后在杭州会带着他拍照，如果想找他拍照的，或者想去我那个学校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给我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你说得好。哈哈哈。